是一片海蓝蓝。坐在门前的矮墙上，一边幻想。也是黄昏的沙滩上，有着脚印两对半。那时外婆拄着杖，将我手轻轻挽，踩着薄暮走向余晖暖暖的澎湖湾。一个脚印是小雨一船，消磨许多时光。直到夜色吞没我俩在回家的路上。还有一位老船长。那些叫琥珀吧。外婆拄着杖，将我手轻轻挽。踩着薄暮走向余晖暖暖的澎湖湾。一个脚印是小雨一船，消磨许多时光。直到夜色吞没我俩在回家的路上。然后你看这还有 feel 吗？有没有 feel？ 啊，对，就是这种的味道，这味道出来了，味道出来了。这些比较有水。那个民和兄家叫什么名？那个毛骨香。好好一个相声。好。哎，那个。来，走在乡间的小路上，暮归的老牛是我同伴，蓝天配朵夕阳在胸膛，云彩是晚霞的衣裳。澎湖水族馆。迄两只龙虾啊，参观啊，我说实在的，我家人啊。相聚小长人，思绪在晚风中飞扬。多少落寞惆怅都在乡间的小路上。带去过年好有趣的，你要吃啊？在乡间的小就以前是谁？你就有变左边没变变中间吗？非常可爱的海马，有没有像海马？对呀、它就是海马，还要找海马，它就是海马。海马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一曲相聚小长人，思绪在晚风中飞扬。多少落寞惆怅
喝大茶啊？对啦。在荡漾，他们唱，还有一支管音乐在吹响，还有一支管音乐在吹响，飞扬。龙板赶石斑啊！就点头的那个。龙胆石斑，这嘛是酒馆的，还是？你当那凉鱼啊，凉金鱼。哇，有那么大只哦！就是人家不是说乐色鱼吗？是啊，一鱼啊，两皮的。先凉鱼大条，伊也是贵。生鱼，应该是生。却拂不去长夜沉重的影子。好，这不要倒吗？你现在是人造。很多人来参加我们一起表演。那我开始以前呢，要请各位注意一件事情，馆内是一律禁用闪光灯的，因为呢，这些海洋生物的眼睛是没有眼皮，那当今天我们用闪光灯去照射它的时候，很容易就会让它的眼睛受伤。差不多成年就是这种形态有准哦，只不过说不是很明显。那现在很大的一个绝招呢，就是会把它整个给包住，因为呢，它会仗着它的体积优势呢，利用把它整个包住来威胁。一般如果说平常像这些人，如果找他吃东西的话，会吃掉。你要吃它？不会啦，就是说不会吃到我们里面过于不行的肉。保护好那个，把它亲亲。他现在就是用他的绝招，就覆盖在他身上，然后呢借此来威胁他，给他呆呆的，觉得好像没有这么聪明的样子。可是这种鲨鱼它个性相当的温驯，比起这一只吉打龙纹盾的话，个性好很多。后面的那一位麻烦闪光灯请关掉好吗？又在攻击它。他其实这样子不太算是攻击耶，因为他其实就是在跟他玩。那如果说真的要攻击的话，我们的卫士员是没有办法全身而退的。为什么？因为风雨有看到他们都有一条长长的尾巴，它这个尾巴上面呢，其实就是藏有毒，抓到心脏附近的区块。我们的卫士人员呢，有很高的几率呢，就真的要攻击它，它会利用它。在小只的风雨呢，它的毒性都是一样的强，并没有因为它们比较小巧可爱就比较安全。尾巴中段的地方，所以如果有注意的话呢，可以看到说是大概在尾巴中间的地方可能会有一个凸起的，那就是它的毒刺。我一直跟弄它。那这种黑点带尾捕风，它嘴巴上面有2个洞，这2个洞到进食的时候，其实它会靠那2个洞去捕捉猎物在什么地方，不然它们常常就是有一个情况，如果说它贴着玻璃，它会死人员呢，只要把鱼放着，它其实就会一直去捕捉这条鱼在哪个位置，它会去瞧角度。这是呢，如果鱼比较靠近它的肚子的话，它可以把整条鱼压在肚子上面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去注意到它们吃东西呢，其实跟它们身体构造有很大的关系。那个大只的几岁？大只的几岁？那个风雨啊，刚刚吃完了，小公的我讲各位可能都要麻烦先检查一下自己的闪光灯哦。这么大只。所以各位就是还是比较使用一次的，因为如果一直让它们的数量减少下去，所以它是补的。那这只呢，各位可以看得出来它是公的还是母的吗？其实这只是公的，因为可以看到它中间呢有2条短短的交接器，因为它们还没有死，可是其实不知道，因为这就是一场秀。可是这些小鱼还有一个很聪明的地方，当它今天还起哦。
国片啊。对，有人这样叫啊，香港叫奈尿虾、虾尿虾，我们吃的会是这个东西。我们是有备有备啊。因为我们心中藏着有一份爱，所以阳光和小雨会与我们同在。我就有点冒险，因为这边有肉爱就是小雨，阳光和小雨离开我和你。阳光和小雨，对，小姐，咱听吼，你下我大三安尼对调，你无简单哦。街灯明亮，灯火辉煌，我走在回家的路上，不再彷徨，不再流浪，想念双亲的慈祥。看街上的橱窗，依旧是那凄厉的模样。许多人依然喜欢游荡，但我已不再停留张望。曾经是一只离群的野鸽在天空独自飞翔，今却盼望能再看到我双亲的慈祥。街灯明亮，灯火辉煌，我走在回家的路上。高中我无爱行过。金鱼曾经进去的洞，所以叫做金鱼洞。错，因为它的洞口可以塞住金鱼，所以叫做金鱼洞，对不对？对。OK。喜欢游荡，但我已不再停留张望。老婆最准，老婆不急。对啊，而且老公都不骑车，他都说他要摄影。街灯明亮，灯火辉煌，我走在回家的路上。特产不错。彷徨，不再流浪，想念双亲的慈祥。看街上的橱窗，依旧是那凄厉的模样。多再一次。喜欢游荡，但我已不再停留张望。曾经是一只离群的野鸽在天空独自飞翔，如今却盼望能再看到我双亲的慈祥。街灯明亮，灯火辉煌，我走在回家的路上。彷徨，不再流浪，想念双亲的慈祥。看街上的橱窗，依旧是那凄厉的模样。我喜欢游荡，但我已不再停留张望。老婆。现在是一个来电，你知道吗？我也不知道。特产不错。二产古厝，二馆古厝是目前我到澎湖的第一天最好玩的地方，最古色古香的地方，而且是东西最多可以吃的地方。然后呢，是原汁原味的古厝，然后在古厝部落的。哎，这个里面好可爱的。有我许多的童年幻想，阳光、沙滩、海浪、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船长。好了，不用唱。
什么香味？我正在回家的路上，我赶着露露在追我，修长的身影伴着我。大吴什么？啊，不是大国什么？什么？大国玄武岭，然后玄武是花哥的，然后刚刚有人说在英国，然后刚刚从国搬过来，太秀了。一次向我道再见。当夕阳西下的时候，留下了一片片红霞。这不行，这边是哪里？这边是澎湖的跨海大桥，旁边最有名的一家仙人掌冰。为什么叫仙人掌冰？你知道吗？因为它仙人掌做的。仙人掌为什么是红色？你知道吗？因为它吃下去会让人家流血，所以就是红色的。那怎样不？那我了解不？这样2条35块。实在说是搞不懂为什么是2条35块，因为明明就一坨下去，然后马上融化，然后对，很酸，很酸，很酸，有够酸。这不去谁呀？也是糖，很口苦的。寂寞的时候，世界那背后的景物，一次向我道再见。当夕阳的时候，留下了一片片红霞。南海游客中心。我到这里填打脚步声回到可爱的家。现在干嘛？现在看那个夜钓小鬼的事。现在要到外海去钓小卷、小对，要钓什么小卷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夜钓小卷，海上标船。拜托，我这只青。这种小都还是底栖性的吗？部落底那个的。你当卖广告大地啦，你嘛是钓土家。你搞我这个。你上边边去。我没有玩，啊，弟弟有没有玩？喂，有啊，你去无1、2、3。我可以看到收网吗？可以啊。
花火节。在。是南方县的天花板，充满了星空跟梦幻。浪漫吗？